今天要跟大家聊一个可能会让你惊讶的话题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在我们以为最安全的机场，甚至是飞机上，其实小偷无处不在。你是不是也曾在候机室短暂离开去上厕所，回来后发现登机箱的位置被挪动了，又或者在飞机上把随身包放进头顶行李柜，觉得有大家盯着很安全，结果落地时却发现少了一样东西。很多人觉得飞机上有空服员和其他乘客，彼此能互相留意，应该是最安全的环境。但事实恰恰相反，偷窃在这种环境下反而更隐蔽，往往等旅客发现时已经追不回来了。今天我会带大家全面了解4方面内容。第一，机场里哪些看似安全，实则是小偷重点下手的高风险地点。第二，飞机上小偷常用的手法，其实很多行李失窃案都是因为大家的习惯性动作留下了破绽。第三，作为空姐，我会分享几个只有机组人员才知道的防偷小技巧，让你出门旅行时能真正保护好财物。第四，如果不幸遭遇失窃，该立刻采取哪些步骤，才有机会找回物品或争取赔偿。听到这里，你或许会有点紧张，但别担心，我不是要吓你，而是希望通过这些内容，让你学到实用又重要的旅行安全知识。在开始之前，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下一期的航空干货。如果你曾在旅行中差点被偷，或是真的损失过财物，也欢迎留言分享，你的经验可能会提醒更多人。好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马上进入正题。首先来揭秘机场的高风险偷窃地点。提到机场，很多人第一反应是这里很安全，到处都是监控，还有保安、警察和安检人员，感觉被保护得很周全。但正是因为大家都有这种错觉，小偷才更容易趁虚而入。这些高风险的点，你八成去过，而且还待过不少时间。第一个是安检排队区，你有没有过手里拿着登机牌、护照，还要脱鞋、掏口袋，忙得手忙脚乱的时候？这正是小偷最喜欢的时机。很多人会暂时把笔记本电脑、平板、钱包放在安检盘里，结果容易被人顺手牵羊。之前就有案例，有乘客的笔记本电脑被前面的人误拿，或故意拿走，等发现时，对方早就消失在人群里了。第二个高风险地点是候机室，很多人觉得大家都坐着，这里应该很安全，但其实候机室的偷窃案发生的最多。比如你充电时把手机插着就去买东西，或是把登机箱放在座位旁边，自己低头刷手机分了心，小偷可能一拉箱子就走。曾经就有旅客到处找行李，最后才发现箱子早就被人推走了。第三个是登机口附近，这里人多杂乱，有时候好几个航班同时登机，现场很混乱，大家都想着赶紧登机，常常忽略身边的随身物品。小偷只要假装是旅客，趁乱把你的随身包用外套盖住带走，基本没人会怀疑。第四个是洗手间，你可能觉得洗手间不会有人偷东西，但偏偏这里就是风险点，尤其是你拉着登机箱进去，却不敢带进隔间，把箱子放在外面，以为很安全，转眼就可能不见了。甚至有小偷专门在洗手间附近蹲守，等旅客送上门。第五个是行李转盘，行李转盘简直是小偷的天堂，行李一圈圈转着，除了主人，没人能准确分辨哪个是别人的包，哪个是别人的箱子。有些小偷会假装拿错，拖着箱子就走，等你反应过来，他们早就混出大门了。这些地方看起来都公开明亮，还有监控，但正因为我们觉得这里安全，才会放松警惕。我记得有一次，一位旅客在候机室睡着了，把背包放在脚边，结果另一个人轻轻踢了一下背包，然后把包往自己这边拉，几秒钟的动作没人注意，等旅客醒来，只能后悔不已。所以说，机场绝不是完全安全的地方，反而因为人多混乱，小偷更容易下手。接着我们来说说飞机上常见的偷窃手法。很多人觉得飞机是密闭空间，每个人都有座位号，小偷不可能下手。但我必须说，飞机上偷窃的频率远超你的想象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飞机上的环境反而给了小偷更好的掩护，大家挤在狭窄的空间里，多数人专心刷手机，戴耳机睡觉或看电影。这时候如果有人站起来打开行李柜，其他人不会觉得奇怪，毕竟拿东西是很合理的动作，小偷就是利用这种合理性，明目张胆的偷东西。第一种手法是趁乱打开行李柜，
有些小偷会假装找自己的包，趁机伸手进别人的背包里翻东西，尤其是夜班航班，灯光昏暗，大家几乎都在睡觉，根本没人注意谁打开了哪个柜子。第二种是目标明确的财务搜捕，有些人习惯把钱包、护照放在随身背包的外层口袋，小偷一眼就能看出哪里好下手。更聪明的小偷会在登机时就观察，看谁手里拎着名牌包，谁结账时掏出一厚叠现金，等飞机起飞后再找机会下手。第三种是假装拿东西，顺手牵羊，这是最常见的手法。比如小偷打开柜子，假装拿自己的外套，顺便把旁边的背包拉下来翻一翻，拿走里面的财物后再把包塞回去，等你落地才发现钱包不见了。第四种是团体合作偷窃，有些偷窃案不是单人行动，而是多人配合，比如一个人负责分散注意力，另一个人趁机下手，像有乘客故意在走道上停留挡路，另一个人就趁大家视线被挡时拿走东西。第五种是洗手间前的陷阱，不少旅客去洗手间时会顺手把手机或钱包留在座位上，觉得这么小的空间很安全，可偏偏这时候最危险。有人经过时假装不小心碰到座位，轻轻一拿，东西就没了。下面分享空姐独家的机场防偷心法。既然机场是小偷的重点目标，我们该怎么保护自己呢？作为飞行12年的空姐，我整理了几个实用方法，能帮你在机场降低风险。第一招，行李永远在视线范围内。这听起来像废话，但我真的见过太多人在候机室睡觉，把行李放在3米外，甚至丢在角落充电，这简直是在邀请小偷来拿。正确的做法是让行李靠近自己，不管是登机箱还是背包，最好能碰到你的腿或脚，这样有人动它，你能立刻察觉。第二招，安检区一进一出要留意，过安检时最容易出问题，因为你要同时顾着包包、鞋子、电子产品，很容易分心。建议等前一个人把东西全收走后，再把自己的东西放进检查袋，避免和别人的物品混在一起。过了安检后，别着急穿鞋或整理行李，先确认所有重要物品都收齐了，再慢慢处理其他事。第三招，充电时人别离开。现在机场都有充电站，很多人插好手机就去上厕所，这是最危险的行为。建议要么带好充电宝，要么人留在充电现场。别觉得这里人多，不会有人偷，其实人多反而更难察觉是谁下的手。第四招，洗手间行李处理技巧。很多人觉得把登机箱拉进洗手间隔间麻烦，会把箱子放在外面。我的建议是，如果必须带箱子，就选大一点的无障碍隔间，至少能让行李和你一起进去。如果是背包，一定要背在身上，别挂在门的挂钩上，因为有人能从外面伸手直接把包拿走。第五招，取行李要眼明手快。行李转盘是高风险区域，最好的方法是行李溢出来就立刻拿走，别等它转一圈又一圈。另外，建议在行李箱上贴显眼的标签，或绑一条独特的彩色布条，这样你能快速认出自己的行李，小偷也很难假装拿错。我记得有一次，一位旅客说，我就站在转盘旁边，行李怎么会被偷？可真相是，小偷先拿走了他的箱子，然后和朋友在出口附近晃悠，假装等人，等旅客反应过来追出去，对方早就不见了。所以真的别掉以轻心，机场防偷的核心就是眼不离行李，行李不离身，只要你比别人多一分谨慎，就能大幅降低成为目标的几率。再来说说飞机上的防偷心法，很多人上了飞机就觉得安全了，把包丢进行李柜就不管了，但其实飞机上偷窃案的比例比你想的高。这里有几个只有空姐才知道的小技巧。第一招，贵重物品绝对不要离身，这是最重要的一点。护照、钱包、手机、相机、首饰这些东西，千万别放在头顶行李柜里，要放在小背包或随身袋里，放在脚边的空间。有人觉得这样挤，但这是安全的保障。头顶柜子只能放衣服、鞋子、零食这类即使被偷也不会心疼的东西。第二招，拉链要拉好，最好加锁。如果实在要把背包放在行李柜，至少把拉链拉到最紧，最好扣个小锁，这样小偷打开背包会更麻烦，动作也容易被发现。我见过很多旅客的包半开着，里面的钱包一眼就能看到，这对小偷来说简直是唾手可得。第三招，飞行途中多观察，如果看到有人频繁打开行李柜，
而且不是在自己座位上方，一定要多留意，尤其是有人在你睡觉时蹲在行李柜前翻找，这是非常可疑的动作，别觉得尴尬，可以直接问一句，不好意思，你是在找什么？这样能有效震慑小偷。第4招，睡觉也要有防备。很多人坐长途飞机会戴眼罩睡很熟，这时候最危险，建议至少把小包抱在怀里，或者用安全带固定在大腿上，这样有人要拿，你能立刻惊醒。我有个同事会提醒旅客，把小背包放在前方椅背下面，用脚勾住包带，这个方法很有效。第5招，去洗手间时别落东西。去洗手间时，千万别把手机、钱包随便放在座位上。有人觉得就2分钟，没事，但这2分钟足够小偷下手了。正确的做法是把重要物品都带上，就算麻烦也比失窃好。第6招，及时找空服员帮忙。如果你觉得身边有人行为怪异，别忍着，一定要告诉空服员。我们在机舱里有权利观察、提醒，必要时还会报告机长。很多时候，空服员一句话就能让小偷放弃作案。我曾经遇到过一个案例，有位旅客一直在别人座位上方的行李柜翻来翻去，动作频繁的让人起疑。后来其他乘客提醒了我们上前询问，对方立刻支支吾吾，最后发现他已经顺手拿走了别人的现金，幸好当场被拦下，没造成更大损失。所以说，飞机虽然是密闭空间，但千万别掉以轻心，记住贵重物品随身带这个原则，再配合其他防范措施，基本能把风险降到最低。最后，我们来说说万一被偷了该怎么办，也就是补救与处理方式。虽然我们一直强调防范，但出门在外难免有意外，如果真的遭遇偷窃，别慌，按步骤处理，才能把损失降到最低。如果在机场被偷，第一步要立刻通知机场警察或服务柜台，别拖延，因为监控录像通常只保存一定时间，报警越快，越有机会拍到小偷的身影。第2步，清楚描述失窃物品，尽量说清颜色、尺寸、特征，比如黑色某品牌背包，拉链上挂着一个黄色小熊吊饰，描述越详细，找到的机会越高。第3步，出示登机牌或行李条，这能证明你是失主，也方便地勤人员协助调查。第4步，联系保险公司和信用卡机构。很多人不知道，部分旅游保险或信用卡包含行李失窃保障，如果你投保了，记得留存好报案单据，之后才能理赔。如果在飞机上被偷，第一，不要马上通知空服员，飞机是密闭空间，空服员能立刻锁定嫌疑范围，甚至在落地前控制住情况。第2步，保留证据，比如背包被翻动的痕迹、目击证人的信息，还有可疑乘客的座位号，这些都要提供给机组人员和落地后的警察。第3步，落地后及时报警，大多数航空公司会在落地后联系当地警方处理，这一步很重要，因为正式的报案记录是后续索赔的关键。第4步，联系银行或大使馆，如果被偷的是信用卡或护照，要第一时间打电话停卡或申请补发，不然后果可能更严重。我印象很深的一个案例，有位旅客护照被偷，一开始觉得算了，结果下机后发现没护照根本出不了境，最后折腾了3天才回家。所以千万别小看这一步，心态调整也很重要。遇到失窃肯定会心疼，但别因为慌乱做出错误决定。比如有人发现钱包被偷，急着翻找，结果没注意手机又被人顺手牵走，这种雪上加霜的情况并不少见。所以记住几个关键词：冷静、报警、留证据、立刻处理，这样才能把伤害降到最低。今天我们聊了很多机场和飞机上防偷窃的重点，从机场的高风险区域、飞机上的偷窃手法，到预防技巧，再到失窃后的处理方法。这些内容不是要吓大家，而是希望大家能有更强的危机意识。小偷不会休假，不管你飞短程还是长程，哪怕是凌晨或半夜，偷窃都有可能发生。我当了12年空姐，见过太多旅客因为一时疏忽，行李被翻，钱包被偷，甚至护照丢失，最后旅行全毁，还得在国外奔波处理。其实这些案例大多可以避免，只要在细节上多一分警觉，多一分准备。我给大家总结了一个简单的口诀，方便出门旅行时牢记。第一，财不外露，别把贵重物品放在显眼处。第2，眼不离包，行李一定要随身看好。
第三，万一出事，冷静处理，第一时间报警。记住这3点，至少能降低80%的偷窃风险。最后还要提醒大家，旅游最重要的是安全和心情，钱没了可以再赚，但护照、身份证件还有珍贵的旅行回忆，一旦丢了，可能就找不回来了。所以宁可麻烦一点，多留意一点，也别给小偷可乘之机。影片的最后，我想问问大家，你有没有在旅行中遇到过被偷或差点被偷的情况？当时你是怎么应对的？有没有什么防偷小技巧想分享给其他观众？非常期待你在下方留言，也许你的经验就能帮到下一位旅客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有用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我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之后更多关于旅游、机场、航空的实用分享。我是小小，下次再带大家解锁更多飞行干货。大家出门旅行一定要平安快乐，别让小偷破坏了美好的假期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